我的心上人是一个勇敢的金枝玉叶的贵人，他救过我的命，我从很小的时候就仰望着他，但我更想追上他，为他成为更好更强的人。虽然他可能都不太记得我，我们甚至没有说过几句话，我想保护他。如果你的梦想是拯救苍生，那我的梦想便唯你一人。可是那样的话，你会不得安息的。我愿永不安息，天下无不散之宴席。永远不会离开你，我会回来的，殿下，醒。